在广袤的宇宙中，存在着无数神奇而强大的生命形式，而罗峰的魔云藤无疑是其中的佼佼者。他从最初的幼体，历经无数艰难险阻，不断进化，最终达到了令人惊叹的境界。魔云藤的幼年期就像是一颗普通的植物种子，几乎没有任何属性。此时的它相对较弱，攻击力和防御力一般。然而，在罗峰的精心培育下，魔云藤逐渐展现出其强大的潜力。当它成长到行星级时，正常颜色变为黑紫色，拥有16根粗20厘米、长2公里以上的触手。这些触手能够瞬间伸展和收缩，移动速度达到恐怖的1公里每秒，坚韧程度与一般王级怪兽相当，且伤口能瞬间恢复。随着进一步成长，魔云藤晋升到恒星级，它拥有了36根主藤蔓，颜色一般为血红色，每根主藤蔓可延伸的极限长度为30公里左右，还能分散出诸多小藤蔓。如果能获得生命果实，它便可实现质的飞跃，突破到宇宙级。达到宇宙级后，魔云藤的实力有了显著提升，拥有72条主藤蔓，每一根主藤蔓都具备宇宙级2阶人类武者的实力，每根蔓藤的极限延伸长度可达恐怖的300公里。其力量正常颜色为深红色，同时也可伸缩自如，随便一击便可将100公里之地化为一片废墟，而攻击散发的冲击波更是能够横扫1000公里之地。当罗峰突破到狱主级时，魔云藤也随之进化，整体实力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它拥有108根主藤蔓，每根蔓藤的极限延伸长度可达3000公里，移动速度也大大增加。主人几乎只需一个念头，藤蔓便可将整个华夏国包覆。而魔云藤晋升为界主级后，更是强大到令人啧舌。它拥有最多360根主藤蔓，每一主藤蔓极限延伸长度可达到恐怖的3万公里，其粗细正常都能达到300公里以上，坚韧程度极高。就算让界主9阶的生灵来破坏，恐怕破坏速度都赶不上自身恢复的速度，能够轻松击杀普通的界主级强者。但魔云藤的进化之路并未就此停止。罗峰深知魔云藤的潜力远不止如此，为了让它继续成长，不惜耗费巨大的财富和资源。正常情况下，魔云藤能够晋升的最高境界为不朽级。然而，罗峰凭借其卓越的能力和无尽的资源，硬是将自己的魔云藤进化成了宇宙之主，使其成为了宇宙之中最强的魔云藤。要让魔云藤进化到宇宙之主境界，所需的花费堪称天文数字。罗峰不仅投入了巨额的财富，还历经了无数次艰难的挑战和冒险，才为魔云藤获取到了极其珍贵的进化资源。在进化的过程中，每一次突破都伴随着实力的100倍增长。从界主级到不朽级，再到宇宙之主，魔云藤的能力不断提升，其藤蔓的威力、坚韧度、伸展范围等都达到了超乎想象的程度。成为宇宙之主的魔云藤拥有着毁天灭地的力量，它的每一根藤蔓都蕴含着无尽的能量，能够轻松撕裂空间，粉碎星辰。在战斗中，它可以瞬间覆盖大片区域，让敌人无处可逃。与罗峰并肩作战时，魔云藤成为了他最强大的助力之一，帮助罗峰战胜了一个又一个强大的敌人。然而，罗峰之所以能够将魔云藤培育到如此境界，不仅仅是因为他拥有丰富的资源和强大的实力，更重要的是他对魔云藤的坚定信念和深厚情感。在罗峰的心中，魔云藤早已不仅仅是一个宠物或者战斗工具，而是他最忠实的伙伴。罗峰深知，魔云藤虽然强大，但要想真正在宇宙中立足，还需要不断的磨砺和成长。因此，他不断的寻找各种珍稀资源，为魔云藤提供最佳的进化环境。在他的精心培育下，魔云藤的实力不断提升，最终达到了宇宙之主的境界，成为了原始宇宙中最强大的存在之一。魔云藤的成长历程就像是一部波澜壮阔的史诗，他从最初的平凡无奇，逐渐成长为宇宙中最顶尖的存在。而这一切都离不开罗峰的付出与坚持，他的存在也让罗峰深刻体会到了生命的无限可能。只要有足够的努力和坚持，任何生命都有可能突破自身的极限，达到前所未有的高度。同时，魔云藤也成为了罗峰在宇宙中闯荡的有力象征，见证了他的辉煌与荣耀。界中界杀锋的魔云藤，后来为何会被罗峰丢弃？而你知道魔云藤最后成长到了什么实力等级吗？别说小小的诺兰山，就是呼延博的不朽实力，那也得望藤兴叹。在动画中，罗峰靠着宇宙级2阶的魔云藤以一敌4000，还得是优势在我一方。而在原著中，罗峰可是直接赶杀万人队伍。不过动画中能调出第6级轨道炮出来，这确实是让人没想到。第6级轨道炮，狱主级的名誉来了也恐难抵挡啊！所以归根结底，罗峰宇宙级2阶的魔云藤优势在动画中还是被对手的实力给削弱了。想在原著中那样横扫界中界，基本是不太可能了。其实诺兰山说的是对的，对于目前的罗峰来说，魔云藤战甲的保护作用才是恒星级的罗峰最实用的武器。而在界中界一战发迹之后，罗峰也深刻地意识到了这一点。
在前无宇宙国的拍卖场，大手笔的罗老板直接拍了2颗生命果实以及200颗有助于魔云腾成长的蓝壳果实，直接将魔云腾升级到了宇宙级9阶。在宇宙天才战上，靠着眼神兵的攻击和魔云腾的防护，罗峰大放异彩。要知道，魔云腾在同级同阶中战胜人类的概率为99%。随后，罗峰在太初秘境中再次换到生命果实，让魔云腾突破到了玉主级。此时，108根3000公里长的主藤蔓，轻易间就能将整个华夏国包裹住。但是，当魔云腾达到了玉主级9阶之后，罗峰终于还是升不动了，因为魔云腾这个生命的成长简直太烧钱了。别说罗峰就是一般的不朽级强者，想让魔云腾在玉主级突破到界主级也是吃不消的。直到罗峰自己达到玉主级时，靠着呼延博第3个账户里的300万混元单位，这才让魔云腾突破到了界主级。而想让魔云腾从界主级突破到不朽级，需要的资金那基本上就是天文数字。好在罗老板一向在关键时刻都不差钱，不仅要升级，还要选择最完美最费钱的方案，这使得魔云腾一突破到不朽级，实力就比肩封王不朽强者。同时，不朽级的魔云腾也是他所能进化到的极限了，所以魔云腾很快便被罗峰弃用了。因为当罗峰达到不朽级时，他的实力已经可以比肩宇宙尊者实力，魔云腾无奈地成为了太阳系中保护地球的存在。忠心的魔云腾一生仅认一个主人，在罗峰的成长期中多次助罗峰大杀四方。当罗峰成为原始宇宙巅峰强者后，将魔云腾进化成为了宇宙之主，让他的这位老伙伴成为了原始宇宙中最强大的魔云腾。就是不知道此时的魔云腾是高兴呢还是孤独呢？如果罗峰没有那么强，魔云腾是一定会伴随他主人一生的。将最强的魔云腾用来保护地球，确实是大材小用了。况且以罗峰那个时候的实力，谁还敢招惹地球呢？同样是魔云腾的主人，为何罗峰和红雀相差甚远？同是魔云腾上课，红罗芬道天一色。作为宇宙中的宠儿，魔云腾本就不是地球的产物，它的珍贵程度，就连生命果实在它面前都是小巫见大巫。而地球上仅存的2株魔云腾，一株落在了红的手中，另一株则还是个幼苗宝宝，被巴巴塔一直封存。直至罗峰成功拜师后，巴巴塔才交给了他。然而，正是因为界中界的开启，才让魔云腾成功大显身手。罗峰的魔云腾更是在吞噬生命果实后，成功拥有了宇宙级2阶的实力。凭借其强大的战力，瞬秒1000人黄武团，狩猎万人大军。同样是魔云腾，为何罗峰和红的却相差甚远？红的魔云腾一登场便已是行星级的实力，就连他的3大亲卫冰山都险些丧命他手，幸亏红及时出手将他拿下。随后一人一藤相辅相成，战力也是节节攀升。哪怕是遇到了黄级怪兽，红和魔云腾联手也可以轻松击溃。反观罗峰的魔云腾，一出场可以说毫无战力，根本无法堪比红的魔云腾。那么是什么让罗峰魔云腾的实力一直飞升，只留下红望尘莫及？这就是财力决定实力的最好体现。红与罗峰就好比一个闹饥荒的小地主遇到了一个家里有矿的大财阀，一个天天剩菜剩饭，吃了上顿没下顿，另一个则是鲍鱼海鲜，天天都是满汉全席。而这样的投喂结果显而易见，一个瘦骨嶙峋，另一个则身强力壮。哪怕红前期在地球隶属于第1强者，但在财力上却与不朽神灵相传的罗峰相差甚远。还是靠着3弟的接济，红才有机会来到宇宙中闯荡，到杀戮场历练，自然也就没有更多的财力物力来培养魔云腾了。反观罗峰，别看呼延博只留给了他一株藤蔓宝宝，但同时也留给了他289颗木芽精和多枚蓝壳果实。毕竟1颗木芽精就能让领主级怪兽迅速成长为一个王级怪兽，因此罗峰便将其作为养料，让魔云腾茁壮成长。不久之后，罗峰的魔云腾便拥有了恒星级4阶的战力，比红的行星级魔云腾高出5个等级。随后兄弟3人来到宇宙历练，并参加了宇宙见习佣兵考核任务。不成想天降大礼，误打误撞进入到了卡布界主藏匿宝物的界中界。靠着巴巴塔的探测功能和魔云腾的挖掘能力，罗峰先人一步为自家魔云腾兑换了生命果实。不成想拜物大人所赐，将罗峰兑换宝物之事透露了出去。被九皇女听到之后，3峰势力便联手围攻罗峰。危难时刻，中弩铁男和以身为盾，舍命相救，为罗峰3兄弟争取到了逃跑的机会，而自己却被打成了筛子，尸骨无存。但随着魔云腾吞噬生命果实，突破到了宇宙级后，罗峰不仅轻而易举地斩杀了数万黄武团，甚至连900多万颗界矿石都被他豪横地抢走，并一口气兑换了48件珍宝。红本来希望罗峰也帮自己的魔云腾兑换1颗生命果实，待到日后抵达恒星级后再进行吞噬。可惜卡布界主藏匿的珍宝中仅有3颗，其余2颗已经被人抢先一步兑换走了。红虽然有些小失望，但他并没有怪罪罗峰将仅有的1颗生命果实据为己有，而罗峰更是重情重义之人，随即便在前屋拍卖场为大哥拍下了100枚蓝壳果实。此果的功效堪比生命果实，仅连续服用了3年，
红的魔云藤就堪堪突破到了宇宙级。